北韩确实是个很穷的国家，但是我想强调说，因为是共产党统治，所以粮食短缺是经常会发生的，饿死人也会频繁出现的。这个情况啊，就像毛泽东统治大陆的时候，那3年，1959年到1961年，3年饿死3000多万人，原因是一样的。所以在共产党统治下，你只要一个地区只要进入共产党统治，民众就不再有资格讨论什么生活幸福了。你可能昨天还过得可以，明天就会没饭吃的。那么最关键的就是说，没有饭吃，你也必须喊共产党万岁，领导人英明，否则的话，你要是敢把你心里的话公开讲出来，很可能会把你拉出去枪毙。这就是你被共产党统治和自由社会的区别。那我在大陆农村生活过6年，等于当了6年农民，自己养活自己的。我不是那田地不是我只是作为一个农奴在那里，那个务农，在农田里辛苦工作6年，然后换来一点口粮糊口。所以我是很清楚共产党国家的状况。最苦、最可能活不下去的就是农民，因为共产党是可能为了出口换外汇来供养高官的奢靡生活，还有维持军工生产和军用科技的研发，要从农民手里夺走所有的粮食和其他农产品，而让农民活活饿死。我记得在以前的节目里我介绍过其中一些我了解的细节，比方讲1961年，我所在的安徽省会东部的。就合肥市东部郊区的是我所在的一个村子，后来我去的村子。这个村子里有一个农家，4口人，一个中年母亲和3个年轻的儿子，全部饿死，这家成绝户。那么我后来在农村住的房子就在他们家绝户人家的隔壁，所以对北韩现在发生这种类似的这种丝毫不觉得奇怪。那么在共产党国家，这个。一旦出现饥荒，那么天灾永远是被当局说成唯一的原因的。那实际上，共产党的制度和政策才是主要原因。讲到天灾，那老天肯定在朝鲜半岛上不会以38线为界，说发生天灾通通在北韩，不许到南韩去。但事实上，朝鲜半岛的天灾永远在北韩。我们什么时候听到过南韩饿死？怎么南韩就不会因为有不良气候活不下去？只有北韩会饿死人。所以一个地区一个国家，你只要是被共产党统治之后，活不下去而饿死，就可能会变成一种现实可能性。那么讲到这个可能有人知道，就是乌克兰始终和俄罗斯关系不好，其中一个重要原因就是苏联30年代也曾经强制推行和毛泽东一样的农业公有化政策，导致和中国一模一样的大饥荒。我专门做过研究，发现说苏联当时饿死的农村人口占全国的比例正好和中国一样，都是6%。那么苏联饿死的农民主要在苏联的粮仓乌克兰。我再强调一遍，饿死的是粮仓地方的农民，也就是说，哪里出粮食，他就把那里的农民抢空。抢空了，当地农民种了大量粮食，却把自己饿死。所以我们不能够用民主国家、自由社会的思维去想象说，共产党国家的饥荒原因和民主国家、自由社会一样。有一点是要记住的，就是一个国家一旦被共产党统治，民众就没有了自由，没有了自由就意味着他们也失去了养活自己、生存下去、活下去的自由。所以饿死是共产党统治区民众可能的宿命。那么至于共产党当局把人祸说成天灾，那是他们永远不忘记。我以中国为例，1959年到1961年，中国因为饥饿饿死3000万农民，这是个最低估计数啊。我看到我在节目里讲过，有网友提醒说数量不止这个哦，还有更多哦。那么准确的数据，官方永远保密的，中共也从来没承认过。饿死人是因为他的制度和政策的错，他都把责任永远推到老天头上。所以当时中共为了这个掩盖这个3000多万人饿死的这个原因，编了个概念叫做3年自然灾害，说那年3年连续发生前所未有的天灾。那么直到今天，中国的中年人和青年人根本就不知道这件事情。
而且呢，在这段时间里生活过的这个老年人，习惯性用的概念也是3年自然灾害这个官方说法，而且是他们往往为了不被共产党迫害，对子孙根本闭口不谈那段艰难的岁月。我曾经和中共这个国防大学一个教授，这个曾经聊过。我问他，因为他也是安徽的，我问他说：“你知不知道你们家乡当年饿死多少人？”他说：“我们哪有这个事啊，从来没发生过。”我说：“那，你这样，你回去问你爸去。”结果他回去问他父亲，一定不讲。最后他被我逼急了，就是逼他父亲。最后他父亲才讲：“当然饿死了，饿死好多少多少。”他说：“那你以前为什么不告诉我？”我说：“我怕影响你前途啊，我要讲给你听，你出去一讲你就完蛋了。”这说明共产党编造的谎言，在共产党统治之下，老百姓除了跟着讲谎言以外，真相是只能埋在心里面。那么，所以这个关于这个3年自然灾害，这是中共编的一个谎言。那么中共还编了另外一个谎言，说当年是因为苏联逼债，中国不得不出口农产品还债，所以国内食品不足。那这是另外一个谎言。这2个说法都是中共编造的彻头彻尾的谎言。所谓的3年灾害其实根本不存在。事实上是有人专门研究过那3年的气象数据，发现仅在中国大陆的少数地区有小型气候灾害，就全国而言，那3年是风调雨顺，根本就没有造成全国性灾害的天候现象。至于所谓的苏联逼债，事实是苏联当年发现中国饿死人了，特别提出来说，你们推迟偿还债务好不好？不要还了，你们先把农产品优先用在国内救灾。苏联这个善举被毛泽东一口拒绝，为什么？毛泽东认为说，你这等于逼我向苏联承认我的政策失败了，所以为了掩盖他自己的政策失败，毛泽东不但不肯推迟还债，反而主动提前还债，说我就要出口更多的农产品给苏联，提前把债务还清。结果呢，为了他这个做法，国内饿死更多的人。那么我以前主编过的《当代中国研究学术季刊》呢，就专门刊登过相关的文章，介绍说明真相的。那么回到北韩的灾情，刚才主持人已经提到，这个北韩现在这个共产党领导人已经承认粮食短缺了。那么我看到 BBC 今年6月20号的报道，由于缺粮，现在北朝鲜的这个北韩的这个食品价格，玉米2月份的价格比1年前翻了一番了，达到1公斤3美金。北韩人一个月的薪水可能也就是1公斤玉米啊，就是这样是市场价格啊。北韩主要大米产区去年大米收成呢，比前年这个是减少1/4的。预计北韩今年是缺粮86万吨，相当于全国2个多月的粮食消耗量。那么也有其他机构说呢，今年北韩粮食可能缺少这个130万吨。我算了一下，这个缺粮数大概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北韩今年人均口粮减少1/4。那我刚才讲过，共产党国家缺粮的时候，他会搜刮粮食来供应城市里的经营，结果导致农民可能严重缺粮饿死。那么联合国粮农组织最近也警告说，北韩今年8月到10月就会出现灾荒。但实际上这不是北韩，刚才主持人提到过，这不是北韩第一次承认他这种情形。上个世纪90年代，苏联解体以后，北韩突然失去了苏联的每年给的大量援助，也是农业生产迅速恶化，前后一共饿死300万人，占总人口的13%。那么这一次北韩出现了这个灾荒的原因是什么？果然呢，北韩共产党又把它归结为暴雨、台风等等自然灾害。我就很奇怪啊，为什么每次台风影响朝鲜半岛的时候，永远是以38线为界，只到南面不到北面，只到北面不到南面的？我就没看到南韩关于台风影响他们现在粮价暴涨啊，等等等等这样的事情。那么
北韩共产党现在解释饥荒的另外一个理由是说，由于去年中国爆发疫情，然后为了防止疫情输入北韩呢，北韩就去年1月下旬就封闭边境了，所以呢中断了从中国进口的化肥、石油等等，所以就打击了北韩的农业活动。另外就是北韩共产党这次还解释还有一个理由，叫做北韩存在反社会主义思潮。这个词的意思是说，北韩的农民对共产党当局不满，也不愿意为当局提供当局所需要的农产品，这就是共产党的制度的结果。中国在毛泽东时代也是一模一样的。那么北韩农村呢，长期劳动力短缺的。今年6月初，北韩的官方号召年轻人要到克服经济困难的第一线，就是到建筑工地、到矿山、到农村去。那北韩的通讯社报道说，北韩已经宣布，30岁以上的全职主妇有义务到农村去支援农业。这个义务的意思是你必须去，强制去。现在已经有14000多城市里的全职主妇被安排到生产大米的农场去干活去了。那南韩通讯社是说呢，这些人一旦下乡，就会严格限制他们返回城市，所以他们在农村安置了以后，这主妇被强迫去农村种地去了，那她丈夫等还有孩子等家人也必须跟着去补充农村的劳动力。这种措施，中共在1959年到1962年大饥荒期间也同样采用过。所以由此可见，共产党统治下，民众的工作居住失去自由，到农村去就相当于充当共产党永久的农奴。你种出再多的农产品都被当局拿走，自己还是挨饿。那么这种情况下，就出现了共产党政权下永久性的缺粮。那么北韩就是个典型的例子。